对于天无所导也，所作所为得对了上天，又为天体，那么祈祷再多也是没有用的。其所求者，天变之做了违背良心的事情，上天就会唾弃我为乎？为天为大为烂啊！只有天最高大天。孔子、孟子思想中，天似乎也是能安排一切的主宰。孟子也说过：“天将降下任于斯人也，系天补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，空乏其身，行拂乱其所为。所以众心忍性，增益其所不能。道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形，日行日